励志有两种，一种是世俗的励志，就是很多教授专家教导我们的做人要有目标，有理想，有志向。第二种是心学的励志，就是王阳明说的励志，这就是发心发愿，在心里发出愿景，这和在头脑里立下目标有所不同。心里发出愿景就有愿和景，按着这个愿望念着这个景，就是你行于心。所以我们说的励志包含这一系列的动作，是一个世界的开端，一个人生历程的开端。从此你生命中所有的事情都有个方向，一个整合。这个世界本来就是个无，你的世界是从无中生出的那个有，所以你想引起哪个点，那个点就出来了，接着你的世界就会围绕着这个点而展开。生活中我们常常有这样的体验，很多问题当你不说不想的时候它似乎不存在，可你一旦说起它想起它的时候它就存在了，这就是通常所说的自寻烦恼。我们心中的愿景也是一样的，当你立志之后这个愿景就存在了，来到了你的世界。比如说你以前做化妆品销售，你可以想到在你的世界里面都是跟护肤和化妆有关的，你接触的都是相关的人，你碰到的都是相关的事，别的世界你接触不到，你肯定不会接触到事，也肯定不会去练气练辟谷，这两个世界似乎是全然不同的。那个道士的世界就好像一个异次元世界，跟你毫无关系，可忽然有一天你看了西游记，立志想学会72变道家法术，然后你开始去看这方面的书，走遍全国名山，拜访各路道教高手，这之后你的世界就全是这方面的东西。化妆品可能再也进入不了你的视野，要不是以前的几个老朋友来找你，你甚至可能完全忘掉了，因为你已经在另外一个世界了，你是另一个世界的主角，有另外一批配角，这个时候不同的世界不就被你创造出来了吗？而这些都基于你最早的那个励志。为什么王阳明会这么强调励志？因为他看到原来励志可以创造世界，因此心学的励志不是像一般人那样立个志向有个理想目标，它其实是创造一个世界的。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